去年五月份，在花莲县一名11岁男童下课回家途中，经过路口时被抢黄灯的休旅车高速撞死。经过地方民代协调后，现在新增加了测速照相机。不过这部测速照相机却放在住户的家门前，让住户觉得很不雅观。测速相机紧贴屋檐，镜头一拉远，发现测速相机竟然就挨着住家骑楼的屋檐，差一点就要贴齐。装下去的时候，就是可能他很不爽，刚好撞到他的家门口。这么奇特的景象就出现在花莲县吉丰路二段的五叉路口，因为去年的五月，一名11岁男童在下课回家途中，经过这个路口被抢黄灯的休旅车给撞死。县府为了吓阻超速驾驶，决定在路口安装测速照相机，但位置却引发争议。就是安尼，落尾有人去建议讲，无爱让车走伤紧啦，啊，唔才设置机。我们设置地点是在公有道路的土地上面，那而且也不影响到住家居民的一个进出。住户向有关单位反映，质疑安装的位置没有经过讨论，希望能够将测速照相机往后移，却只得到不会再改变的回复，让屋主气得po上网路，要网友评评理。不过交通队只出面强调，安装一切合法，除非造成住屋处的毁损，才会进行赔偿事宜。记者陈敬业花莲报道。